老铁们啊，今天是国庆节，我们把这条大鲤鱼放生啊，祝老铁们节日快乐，身体健康，天天有个好心情啊，放了吧。好了，走了。祝大家国庆节钓鱼啊都暴富。老铁们，看看这个熊哥水库的啊，这条草鱼能多大？这是拿人，我媳妇儿抱着你啊，拽不住了，挺住啊。兄弟们啊，一早这熊和大鲳鱼两口子啊，看这鲳鱼大不大？